阿姨，你还好吗？啊，燕爽跟青衣还好吗？他们没有醒过来。不过你不要担心，他们身上的伤都在慢慢好转了，只是要修复仙力，需得好些年了。仙族岁月悠长，早晚会恢复的。你刚服用化神丹，还没有与你的内丹相结合，先别操心旁的事。我给你做了一些绿豆糕，能不能进去？我想跟你说说阿九的事情，可以吗？神君。南方帝君的祭典结束了，凶手未除，枉死者何以安息？恕我辜负神君好意，未将蓝风下葬于天冢，仍停棺于灵羽殿中。你妖孽罪行深重，就算是毁妖身碎妖丹，也未尝不可。九天玄雷之下，会有答案的。既如此，华叔告退。阿英，红衣的事情事关仙妖两界，你不要再插手了。可是我还有别的事情要忙。张雀，你送阿英回去休息吧。不用了。那我先走了。神君，他暗通妖族，放走那妖狐，你还如此护着他？神君，阿九不是屠戮大泽山的真凶，仙山师兄生前留的传音符，我找到了。师兄亲口所说，阿九是被魔所控制，所以才会引来天雷，灭了九星丹，为的就是仙妖之争。那便让大家都听一听啊。传音符现已破损，我如何拿给你听？无凭无据如何信？今日青龙台上九天玄雷之下，若真有魔必会现形，可如今就快真相大白之际，你却放了妖狐，岂不是自相矛盾？我明明看到有魔气从锁仙塔中逃出，红衣身上已经没有魔气了，若是用了九天玄雷，岂不是会陨身枉死，真相才会被掩盖？神君，蓝风大仇未报，害他的凶徒却被阿英放走，华叔此缘此恨无处诉，恳请神君还蓝风与我一个公道。请神君明察。魔气从锁仙塔中溜出一时，可有其他人看见？没有。就只有我一人。你不信我？
我真的看到，我在大泽山一载，阿英是我大泽山弟子，一切处置由我大泽山定了。神君可还记得？ 当初对华叔有何承诺？这是一方代表承诺的谕意。日后殿下若是需要古晋帮忙，拿出这份谕意，古晋必当义不容辞。你说过，只要是我所愿，就一定为我做到，是吗？确有此事。 那我今日就求神君见诺，严惩罪先阿英。恳请神君严惩阿英。 他是有罪，但本君说了，一切处置由我大泽山定夺。敢问大泽山，要如何处置阿英？阿英私放红衣，重罪难恕。即日起。 将阿英禁于司兵殿，半月后青龙台受刑，剥除仙籍，从此禁足青池宫，不得再入仙妖两界，直至大泽山有重生之日。阿英与我虽有同门之意。 说过，你不要再插手此事了。你也分明答应过我，不会再用灼烧内丹的方式救人。阿叶，水凝烧，性命脆弱，你不要再糟蹋自己了。我在你眼中只是一个过客，当真。 就算我是低微的水凝兽，就算我对你的真心不值一提，可我们相处过这么多时日，你不应该不相信我。那只是阿静的回忆罢了。关于阿静的种种，于我而言不过花火一瞬，早已消散，那证明不了什么。 对阿英而言，阿静是他生而至今、短暂生命里最最重要的一个。我稍有知觉就伴在你身边，出神化形都在你面前，共同经历了种种。
共为了生死。任何人都可以不相信我，但你不可以。为何不可以？有何不可以？我对于你也好，对于旁人也罢，我只能就事论事。今日一事，若就因为你的一面之词我就偏袒于你，怎算公允？我作为真神，如何复仇？我真的没有说谎，我找到师兄遗言了，阿九他真的不是凶手。之前天宫武林剑一事，你不是说过无论如何都会相信我吗？为何就是不肯信我？现在根本就不是我信不信你的问题，我信不信你不重要。怎会不重要？阿静，别再叫我阿静了。阿静这个名字已经跟大泽山一同消失了，或许没有在大泽山禁谷捡到那颗水凝兽丹，结局会不一样吧。你后悔了？后悔过。从今日起，不要再插手仙瑶两族的争端，在青池宫好好待着。长雀，你在这里护着他，我要去趟妖界。小神君，您是想去趟胡总？但我并非要去抓回红叶，而是我突然想到，在这世间，九尾狐除了红若红衣之外，还有一只青鳞。众仙尊，九神君，进入魔阵，是他在控制这些魔器。他手上拿的不就是神君被魔族盗走的火皇玉吗？一定是他释放魔器谋害神君。仙师曾言，火皇玉吸取真神神元，便能打开九渊煞域的结界。还不住手！是吧？还好吗？你为何会在这儿？我神君小心，就是阿依用魔气和火皇玉吸取您的神元。你闭嘴！刚才大家看得清清楚楚，难道你们妖族要勾结魔族助纣为虐吗？阿英绝不是魔。神君，这个孽障妄图打开九渊结界，还好我们及时发现，一定是他暗中勾结魔族挑起战乱，神君绝不能姑息啊。并非如此，是我感受到了火皇玉阵的，找到此处，看到神君
被魔气吸取神元，但为何我能进入到魔阵之中，我也不知。但我所言句句属实。火皇玉在此，救死奉还。原因未明，勿扣罪名，诸位慎言。火皇玉与我凤族小凤君的性命息息相关，且只有小凤君一人能够感应得到。你区区一个仙兽，又岂敢信口开河？阿英确实可以感应到，我可以为他证明。如今火皇玉也已归还，于凤已回归无碍。神君，你刚刚说火皇玉乃是魔族亲灵所窃，可如今为何出现在阿英手里？而且火皇玉明明是神器，可为何如此轻易吸取你的神元？唯一的解释就是被魔气所控，而刚刚阿英操控魔气吸取你的神元，大家看得清清楚楚。若说他没有修魔，众仙如何能信？阿英确实可以净化魔气，至于原因神君定要维护阿英到底，不怕他与魔勾结，祸乱三界吗？你若为了一己私情袒护于他，那如何让南方帝君瞑目？你身为神君，又如何让三界幸福？我是水凝兽，所以我可以净化魔气。阿姨，诸位若是不相信，一验便知。这世间仅有水凝兽尚存，既然你是水凝兽，又为何隐藏本体？是本君，是本君故意遮掩，只是怕有心之人对他下手罢了。水凝兽的灵丹不但可以净化魔气，也可以藏匿魔气。若他体内尚有魔气潜藏，那对仙界实在是太危险了。阿英乃是我大泽山弟子，我承应师尊命令，需照拂于他。你们不愿带他回仙界无妨，我带他回青池宫便是。神君，和阿英是师兄妹，情急之下护着他情有可原。但恳请神君，就算不顾着三界安危，也要顾惜师门的清誉。大泽山祸端因他而起，若你今日袒护于他，岂不是污了大泽山的清名？恳请神君秉公处置。请神君秉公处置，降下九天玄雷，护我仙界安宁。以阿英现在的仙力，无论他体内是否有魔，都会在九天玄雷之下烟消云散。你们到底要做什么？你们难道非要置他于死地吗？请神君秉公处置，降下九天玄雷。你们谁敢动他，我宁受天罚，也要毁了这誓约。这劫正是因为你这水凝兽一意孤行纠缠小神君所致，痴心妄想，不自量力，非要凑上来把这个劫难带到他的身边。你知道小神君为何如今不愿见？只因大泽山覆灭，全部都是因为你。敢问大泽山，
要如何处置阿音？若是我没有离开大泽山，或许还能阻止这一切。我愿意受九天玄雷之刑，以证我清白。阿音，孔雀王不必如此催逼元起神君，我的错便是一己之错，我知我有罪，也会一人承担，绝不会推诿。但此事与我大泽山师门无关，若孔雀王再入我师门，今日我就算是拼上一命，也定会护住我大泽山。元启神君，阿音将魂婴从锁仙塔放出来，造成今日罗刹帝惨案，是阿音之错，我认罪。但若说我入魔，谋害大泽山，伤害山君，此罪我不认，也绝不会认。请神君降下玄雷之法，只有此法能证我清白。此法之后，前尘往事，是是非非，绝不能再牵扯大泽山和元启神君。知道你自己在说什么吗？我方才说的话你是听不懂。够了，若你们非要一个说法，如此，水凝兽本体弱，许你云山运养，我封其仙骨，用元神剑斩断宁云山，断其后路。这样，无论他身上是否有我，都做不了什么。只要你们可还满意？你要毁掉宁云山？不愿意受罚，真的。元神剑。等一下，我愿意受罚的神君，我真的愿意受罚，神君，我求你，你知道你云山对我有多重要。成出一定，不容再议。爱如此不可理会。
静，别再叫我阿静了。阿静这个名字已经跟大泽山一同消失了。若是我没有捡起那颗水凝兽丹，结局会不一样吧？你后悔了？后悔过。阿英与我虽有同门之谊，但已不过三界孤儿。不过是神君命中劫难，神君唯恐避之不及，我却如校花追逐着你，如此不知。神君保重，动手吧。泽山弟子阿英，仙姑，风，生死不见。夫人，父亲，林丹已死。贪杯将龙转，云起，受剑啊！元神剑。是沉默的人，聚
小神君，别再找了，魂印已经无用了。阿音他，小神君，小神君，我刚才许了个愿啊，一定会灵的。那边，真的是好美啊。快学院，吓傻了。哎，你看那边，真好看。是啊。走。好，你看。得成比目何辞死，愿作鸳鸯不羡仙。四季轮转，幻念如梦，风起尘埃，思念尘埃。这次我不会再松开你了。笔墨浓淡，往事成墨染，掬一捧过往情的。我喜欢你，嫁给我好不好？嗯，我愿意。对不起。贪杯将轮转，贪三生不还，贪此路迢迢，心意相伴，盼一生圆满，盼来世情长，盼花开，花谢在宫上，与你手随随。小神君有真神神元和混沌之力，纵使受了这番大劫，也不至于一病不起啊。他之前失去了大泽山的同门，如今又失去了挚爱，现在五脏俱焚。元启，你未免太过嚣张了。我只是想把他找回来。我能感应得到，他就在这儿，就在这幽冥界。
要想寻他，就先过钟灵宫这一关。下的屏障，即便是真神，碰到异火，不仅身体会被灼伤，连元神也会受到影响。顾不了那么多了。这三生在寻找中，往事和眷恋，你的笑是我最甜的梦魇。寒夜彻夜孤悬，飘零你的脸，这三世在无望中，心是我独守的屋檐。是谁说过话也永不相见？是谁说的死生永不相恋？我用沧海浇灌枯萎，先尘染过桑田，重铸爱的相恋，我用血泪抹去离别，只顾得遗憾。
神君，你没事吧？我怎么在这里啊？你坠入了苦海，是秀妍救了你。你闹够了没有？仙妖两界和人间都被你找了个遍，我这幽冥界也被你用神力找过了，你可死心了？我给阿音打上了我的魂印，我能感受到她。那都是你的幻觉，你自觉对不起她，于是便以为她还有生机。渡劫池，我还没有找过渡劫池。魂飞魄散之后，怎会入得了渡劫池？罢了。你好好瞧瞧这渡劫名册，可有他的身影？世间都说他是你的劫难，难道你就不是他的劫难吗？你和他本是此消彼长，可所有人偏执让他为你让路。他这一生虽短，却比你们许多神祖仙祖光明磊落得多。他坦坦荡荡的爱过，坦坦荡荡的去了。如果他没有遇见你，便不会承受这样的痛苦。活着的时候便不见你珍惜他，现在死了，又来惺惺作态做什么？我想，他此刻纵然是颗尘埃，也比在你身边快活。假如你真的想要心安，倒不如一心一意把那魔头找出来，总比你在这里要死要活有用得多。否则，我觉得你这副样子根本无法和他相提并论。我定会亲手把他们找出来，但阿音，我是绝不会放弃的。阿音还在这儿，我可以感受到她。十年找不到，我便找她百年；百年找不到，我便找她千年；千年找不到，我找她万年也罢。我能活多久，我就找她多久。我们终会相见的。千年间，你用混元之火将观世镜的碎片炼化为紫云珠，紫云珠可以追溯过往，如今即将成型。云珠炼成之日，真相肃清之时。小神君，我们不在这几日，魔族和紫月可有消息？这千年来，小神君一直拒绝回神界，一边寻找阿音，一边暗查紫月和魔的下落。可这千年来消息全无，小神君又何必？继续查吧，他们总会有出错的时候，我有耐心。对了，阿云呢？阿云。玩那么开心啊？嗯，小神君太过纵容这小兽。无妨，让他闹吧。阿音，阿雨已经出口了，你若见到这一幕一定会很开心吧。阿姨，
修言，我又感受到阿英的魂印了。那些都是神君的错觉，绝对不会错的。这千年来，我每一次感受到阿英的魂印，都是在这幽冥界。告诉我，他究竟在哪儿？该说的，修言千年前都已经说过了。就算神君天天来此，修言也只有这句话。神君，请便吧。这是什么？这竟是阿英残留的一分仙元。没想到在元神剑下，一只小小的水凝兽竟没灰飞烟灭。想来，是元起那家伙的魂印护住了阿英。阿英，她还能回来吗？这是幽冥界万年一开的血莲，我只能用它试试，能否护住阿英残破的仙元。从此，血莲与阿英的魂力相连，莲生则阿英生，莲灭则阿英灭，莲生莲灭，全凭他自己造化了。如今血莲只剩下最后一半，阿英的魂力也微弱到只剩这最后一次力竭。那位仙君还没有等到他要找的人吗？是啊，都千年了，我看他是找不到了。既舍得亲手将他劈死，又何须事后装出这样一副执着模样？把戏啊，都是把戏。如今只剩最后这一次了。什么？若是他最后一次力竭没有恢复魂力，会怎么样？你若不说，我自己去找萧炎问清楚。哎，你别去！我说，如果最后这一次还是不得圆满的话，阿英他就灰飞烟灭了。他现在在哪儿？他已经力竭了吗？他一直就在桥上，就等着走最后这一趟。
春之下一颗泪结羁绊，伴住朝暮更迭四季轮转，幻念如梦风起，尘埃思念尘埃。笔墨浓淡，往事成墨染，却已碰过忘情灯幽暗。阿姨，仙君为何会知道我的名字？你不记得我了吗？无妨，不管你是不记得我也好，还是还在生我的气也罢，只要你在，我们一切都可以慢慢来。但你现在魂力不稳，我需先把你带回天宫玄池江阳，然后再回幽冥界。我不去，我为何要跟你去天宫？我与你又不相识，何必受你这样的恩惠？阿姨，先前都是我的错，你给我一次弥补的机会好吗？难道这是哪家的仙君啊？看着气度不凡啊。不过他为什么看着这么悲伤啊？哦，我知道，好像千年之前他喜欢的一个女仙君爱上了妖族的狐王，那女仙君助狐王毁仙界灵山，掀起仙妖大战，他亲手在三军阵前将心爱的女仙君用法器劈得仙元尽散了，所以他每年都会来瞧瞧，看看能否寻到那女仙君那点残缘。仙元尽散了都不肯放过他，真是够狠的。我就是他们口中被你亲手劈死的女仙君。那个女仙君已经死了，我不是她，我是幽君阿银，所以你不必在我身上补偿，我也不会受与己无关的恩情。阿银，这是你最后一次力劫，你现在的魂力很有可能会挺不住的，你听我的，先回玄池江养好吗？放手。等等，阿银，等等，等我给你寻个更好的命途。不必再费心了，每一次都是万里挑一的好命途，结果不都是如此吗？阿银，我带你回妖界，妖界有那么多宝贝，一定能助你运养魂力的。你们如此帮我，是都把我当成了那位女仙君吧？阿银，你是都忘了吗？原是我这千年来都活在这个女仙君的影子之下，被人安排度过的。可是你们口中的女仙君，我已经全然不知了。那些往事你不记得也罢，但不论你变成谁，我都是你的好朋友阿九。阿英，跟我回妖界吧。不用了，既然我已经不是她，那我与各位的缘分已尽，这最后一次历劫无论好坏，我都要自己做主，与各位无关。阿姨，阿姨，阿姨呢？为何只有我自己回来了？不好！
这到底怎么回事？阿英的魂力太弱了，这次历劫还未开始，就已经支撑不住。我来救他，没用的，神力也酝酿不了阿姨。主人，求你快停下。这样下去，你会神力耗尽，神元散尽的，主人。阿姨，主人，雪莲已无生机，求你放弃吧。神力救不了他，我便用我的神元救他。不行，主人，你若祭出，将性命难系啊，主人！主人，阿姨是被我害死的。若是我没有办法让她活着回来，我有什么脸面苟活在这个世界上？小凤君，元启神君来咱梧桐岛了，此刻正拜见凤凰陛下呢。神君肯定是来商量婚礼事宜的，这刚下了聘书就眼巴巴的赶来，这元启神君未免也太着急了。神君如此英俊尊贵，又对咱小凤君这般上心，这仙界的其他女仙君们此刻估计都哭得稀里哗啦的呢。长得好看有什么用？如此凉薄之人，我凤影看都不会看一眼。凉薄？他是混沌之神，林耀对三姐一视同仁，哪还有多余的情感施舍给我？就算是爱我，那跟爱路边的阿猫阿狗有何区别？什么？
你要退婚？姑姑，我跟凤影连一次正式的会面都不曾有过，更别提什么爱慕之心了。更何况我也还有别的事情要做。你自小就是个重情重义的孩子，以师门血海深仇为重，我能理解。不过咱们一码归一码，你退了我梧桐岛的亲事，这可是给我未来凤凰一个好大的杀威报，日后这件事必沦为众仙嘲笑他的把柄。你若不拿出点诚意来，我这个做师尊的可是不会轻易放过你啊。但凭姑姑处置，缘起莫敢不从。这样吧，退婚之事由我梧桐岛来宣布，这样不会太落了凤影的面子。另外，你去屈尊降贵，在凤影身边做一个月的贴身小厮，让他消消气儿。如若这两点你都能做到，退婚的事儿我便答应你。好，就按姑姑说的办。绝对不嫁。凤影竟是这么说的。是，小凤君原话如此。如此。行吧，就按我吩咐的去安排。是。师尊如此爽快就答应了，那那位神君如何说？要是让小凤君知道被一个自己瞧不起的薄情郎先开口退婚了，那多没面子啊。那缘起神君别提多懊悔了，正死乞白赖的求陛下呢。后来室町族里的长老提起华叔帝君与阿依女君的往事，觉得面子上无光，这才不情不愿的总算答应了退婚。他的反应正如你所说那般，就是这样的。神君，凤渊陛下吩咐过，需将您与其他弟子一同视之，不能有特别待遇。可是其他职位都已经有人了，就劳烦神君负责打扫庭院吧。一切都听凤欢长老安排便是。换了，我之前订的不是金凤、龙船与凤尾云冠吗？这些惨惨淡淡的品种，怎么配得上我们小凤君的威仪？无妨的，凤欢，之前那些姹紫嫣红的我也早就看腻了，如今这些清雅，我倒也喜欢，留下吧。我先回房了。凤宁，这次的花是谁负责买的？缘起神君让买的。神君，我想了想，这庭院的活对您来说还是不大合适。正好最近膳房比较空闲，不如您就去膳房吧。也罢，一切听凤欢长老安排便是。
神君，我家小凤君啊，不爱仙界的八珍玉石，反倒喜欢人间的粗茶淡饭、寻常点心。我这浑身的厨艺使不得，反倒得天天研究人间菜谱。嗨。殿下，这是新做的糕点。这糕点哪来的？厨子做的。厨子，小凤君，你为何会做人间美食？啊，回禀小凤君，是一个新来的杂役教的我。哦，在里面。小凤君，神君的爱好倒是别致。小凤君认得我？千年前涅槃之日，被搅得仙缘尽散，任谁也不能忘吧。千年前确实是我莽撞，缘起在此，诚心致歉。神君这个礼，我受着了。多谢。清池宫事务繁忙，神君早回。小凤君，我答应了风源姑姑，在梧桐岛给你做一个月的杂役，来弥补我清池宫无故退婚之过。无故退婚？神君做的这些点心，实在是不合我的胃口。还有你修理的花园，让人越看越不顺眼。为何神君的错要让我来受呢？这些事情我会反省，努力做到更好。不必了，回你的清池宫。但我已经答应风源姑姑了，应该说到做到吧。果然是神君，只顾自己仁义二字，全然不顾他人感受，还是如此。行，你待在这儿，莫要出现在我的面前，眼不见为净。他怎么窜进来的？凤翼每日这时都会在古树下吐纳修炼，莫要扰了他。抱歉，在下信步游走，一路赏景，竟误入此地，打扰女君修炼，是在下失礼了，还请女君原谅则可。女君的容姿，真是顾盼宜光彩，荣华要朝日。怎么之前从未见过女君？要不然在下定是过目不忘的。女君该不会是梧桐岛新生小凤君凤隐殿下吧？哼，在下听说凤隐殿下出世从未见过外客，没想到却与在下在此情此景相见，不得不说，这是你我的缘分呢。恬不知耻。您说什么？雷火符。快给我
凤影怎么会用我的雷火符？ 又怂又弱，是谁给你的胆子到我跟前来装偶遇的？此处是梧桐岛祖树所在，不迎外客。说，谁让你进来的？殿下息怒，在下并无恶意，只是对殿下心生仰慕，才让凤鸣行了个方便，想与你。仰慕啊！你都不曾认识我。 何来仰慕？你怕不是觉得装模作样说几句恭维我的话，我便会对你好奇心生欢喜？千年不变，好大一张脸！千年前我降世之际，也是在这梧桐岛上，你得陇望蜀，轻蔑真神的高谈阔论，我如今还记忆深刻。当时我便教训了你一顿，望你长点记性。 可这千年后，你给你爹到处丢脸的倒霉德行倒是一点都没变。是你，当初替古晋出头的人不是华叔，是你。知道就好，还不赶紧滚蛋！还有客人。 那是在梧桐岛，助我解围的人是你。你在降世之前就可以化形吗？我还以为……神君不用对我说，这些对我来说不重要。千年前也是看着林峰恃强凌弱，无论是谁，我便都会出手相救。此等小事，倒不必一直挂在嘴边。倒是神君你，打完杂就应该回到你的青池宫，我们都请进。 主人，看来这小凤君可真的是不喜欢你。我到今日才知道，原来当年助我解围的人根本不是华叔，而是凤影。华叔竟在此事上骗了我千年。于凤影，我连救命恩人都能认错，他自然会厌我。只是方才他用的那雷火符，雷火符。 有什么问题吗？不是跟你画的是一样的吗？就因为跟我画的是一样的，那是我千年前为了省事独创出来的。我只教过阿影。方才雷火符的画法，乌龟前辈，您怎么会？沈君，方才要说的话，凤影说的很是清楚。速速离去，前辈。 好不容易来一趟梧桐岛，好好叙叙旧，请。这小凤君又是何时识得乌龟前辈的？当时情根深重，怎么能说忘就忘呢？不想承认，所以。 才想叫他避开你远远的，前辈。何来情根深重？神君不也是说断就断，说忘就忘？如今我堂堂的凤凰，心性能比他差？在这世上，谁做情深，谁又负了谁，我半分关系也不想沾上。随你怎么说吧。 我也该走了，奉旨向往的九州八荒各处奇景之处，
我要替他去瞧一瞧，希望下次回来的时候你是真的放下了。今日这甜汤有些过于甜了。之前都是陛下领来的那位侍从所做，他走了，我们还一时摸不准殿下喜好。我去御膳房再重做一份，这样也能喝。是。对了，今日可能要晚些就寝了，还有很多的仙门文书没看，帮我换成醒神香吧。小殿下喜欢的香，也是那走了的侍从所添所配。我们怕配不好。找到可以帮你延续性命之法，加油。如果你看到流星的时候许愿，你的愿望都会成真。那我就希望一日我们在赌坊能够拿到彩头，拿到烛灰。阿鱼，记载上面说了，这玄湖之水可以孕育你的灵力。你很快就能被孕育出来了。从今日起，不要再插手仙妖两族的争端，在青池宫好好待着。晨晨，我求你，成仇已定，不容再议。不要。小气鬼，你是何方的小仙？我是这儿的主人啊。主人？嗯。姐姐，你要吃冰果子吗？你手受伤了，护房，此处为何？你是水凝兽，元启哥哥。阿宇，元启哥哥，发生了何事？凤凰来我宁人山有何事？他是阿宇，他就是那个水凝兽。七年前宁人山被毁，玄狐早已不在，为何一只水凝兽蛋可以化性成人？凤凰，你初来仙界为何会认识阿宇？不认识，只是好奇。
此处为何会有妖气？看样子并不是第一次了吧？的确，不过不是妖，是仙伪装成妖，所以还是会留下很多痕迹。果然，仙气留下的痕迹。被妖毒干扰，无法辨别来自哪个仙脉。我记得浮尘有放大法力的追踪器，我可以去找他，让他查个清楚。浮尘剑。没错。凤凰为何对司冰殿的兵器会如此了解？此前我闲来无事的时候，典籍自然是读过一些。我跟这只水凝兽很有缘分，你可愿去我梧桐岛玩玩？好啊，我也很喜欢姐姐。元气哥哥，你就让我去吧，姐姐刚刚还救了我，好不好嘛？好不好？这样真的很奇怪，堂堂一介神君偷摸跟踪还窥视。你说他上了天宫之后直奔司冰殿，一点弯路都没走，太熟悉了。宝葫芦，浮尘呢？神君为何也偷偷跟来了？因为我想求证，我想知道为何小凤君会对这天宫的一切如此了解。神君以为如何？好像自从我用了你独创的雷火符后，你对我就多了很多的问题。是，因为我想不到，我想不到除了他之外还会有谁那样画雷火符，会对一只水凝兽如此关心，对司冰殿的武器如此了解。你口中的他，莫不是传闻中让陈君惦念千年的水凝兽？所以神君是用我来惦记故人吗？你不觉得你这样做对我来说很冒犯吗？那我就再与神君说一次，我降世之前就在仙界到处逛，对哪里都熟悉，这不足为怪吧？我并没有兴趣来做神君回忆过去表演情深的工具。提醒你，既然那水凝兽已经生死道消，无论你是愧疚也好，又或是后悔吧，对于他来说都没有任何意义，不如就此收手，不要再执着。没想到这小凤君骂起人来还挺合老夫胃口的。既然符合你胃口，浮尘仙君可否帮我一个忙？你个小丫头片子还挺会顺水推舟的，哼，想都别想。老夫为什么要帮你们？老夫此生只信一个人，也只服一个人，就是你们所说的那个水凝兽阿一。可惜他现在已经不在了。他可是被你们这位神君大人亲手斩灭。浮尘仙君，此事与他无关，是我要找你帮忙。若你愿意帮我的话，任何条件随你提。
见面礼，可还喜欢？好酒啊！梧桐岛出手，果然不凡。那既然如此的话，我们……哎，不行不行，你也不成。为何我也不成啊？我可听说了啊，你们两个已经有了婚约了。我要是帮你啊，我都觉得晦气。浮生仙君，你这消息可不灵通啊！我与他没有关系，他的婚约我拒掉了。确实如此。干得漂亮啊！你这小火凤，都挺有意思的嘛。不过这样的话，就让老夫很为难呢。这样吧，我给你个机会，你跟我打一架，要是你能赢，随你意。如果我赢了你，让你认我做主，也行。你要是赢了我，认你做主也无妨，关键是，你也得能赢啊。我赢了，愿赌服输。我输了，你太强了，我打不过你。愿赌服输，以后小凤君就是我的主人，任君驱使。是我凤族的五彩金丝，可五彩金丝一直由凤鸣在保管。凤鸣，此前他也说过，有人想对镇魂塔下手毁我肉身，可镇魂塔也在他的手中。说是如此，当真是有趣。据我所知，凡是凤族具有上君资质者，皆可驱动此法器。究竟是不是凤鸣，或许还得等浮城追踪之后才能有结果。此前袭击阿宇的人被我打伤了手臂，只要浮尘可以追踪到此人，一查便知。